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想要跟大家分享这个森林系的小提篮，这是我觉得一个可以一线成型、很有趣又还蛮可爱的一个造型。那这个提篮用来放一些比较小型的空气凤梨，我觉得还蛮好用的。譬如说像小精灵系列的一个小提篮，然后或者是卷叶小精灵，稍微做长一点，放稍微大颗一点，这个感觉都还蛮可爱的，而且很方便，直接就可以提着这样子做摆饰也很可爱。好，那我今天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做法。那首先呢，你要先准备一条那个2 mm 的铝线，2 mm 的铝线，因为2 mm 的比较厚，稍微硬度会比较勾一点。那长度的话，大概准备55到60公分，看你要做的这个提把的这个大小。如果说你的提把做长一点，那你可能就要高于60公分。那如果说你做的比较短、比较小一点，那可能55大概就够了。那再来呢，你还要准备一个圆筒状的那个工具，这样子。那首先呢，我们先取其中一边，然后呢做一个缠绕的一个动作。服贴在这个圆形的这个工具上，然后绕个大概3圈左右之后呢，我们要准备做一个底座的一个部分。这真的非常的好做，而且很快，一线就可以成型。那首先我们要先，因为我们这个东西是插在这个木头上的，那当然你也是要准备一块小木块，不管是圆形的还是方形的，然后钻一个那个2 mm 的孔径，这样等一下要用。那我们先要做这个底座，要插在木头这个部分。我们先把这个线的尾端留一点点，大概1公分就可以了，折起来，折一个 L 型。那这样直接插下去当然不好看啊，所以我们要做一个旋转收缩的一个动作，这样先夹着它的尾端，然后我们稍微把这个做一个螺旋的收缩。那至于这个螺旋的这个收缩的一个形状，就看你个人的一个喜好，你就是大概稍微把它做稍微小一点，卷进来，卷到中心大概就可以了。因为我们有木头做衬底，所以基本上它也不会露出去。所以你只要稍微把它卷进来，稍微收小一点。好，大概整理一下它的形状。然后接下来就是提把的部分了。那我们会取这个线段的大概留3圈做那个篮子，做身体的部分，然后剩下的部分我们来做提把。那提把的部分呢，我们会先夹着这个线的这个一侧，然后直接把它折起来，折成一个 L 型，然后把线尾的部分拉直。拉直之后呢，因为提把的话，你也可以做圆形的头，也可以做稍微有一点点方造型的一个头都可以。那具体怎么做呢？我们就刚刚拿我们那个圆形的工具一样，套在这个我们想要预留的这个长度的这个位置。假如说我今天想要留稍微长一点点，或者我的线段要够长的情况下，我就可以留稍微长一点点，然后一手压着这个工具，一手就把它拉过来，然后再左一边把它拉过来，这样我就有一个稍微方的一个提把。那你如果要做圆的，你就直接把它扣一个圆形过来就好了。那这个圆形的弧度就取决于你工具的一个大小。好，然后接下来重点来了，这个部分我们要扣在这个弧度上，所以呢，我们呢会比照一下这个位置，以这个切边这边，以这个线做基准，往下再留个大概差不多0.8公分左右，然后把它剪掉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用这个圆柱形的工具，这个圆柱形的尖嘴钳，我们会折一个勾起来，直接折一个勾起来，然后直接把它勾上去，勾在内圈这里，然后再把它
当然要稍微找一下位置，因为圆形嘛，总是要对称，所以我们就大概找一半的位置，然后把这个地方稍微夹紧，把它夹紧。把它夹紧。哦，不要乱跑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最后一个步骤就是把它插在这个木座上面啦。如果说你留太长的话，你就稍微再剪短一点点，可以先插下去比比看，露出来一点点。好，那我们就再把它剪短一些，然后再插插看。好了，可以了。然后做一个最后的调整，把它稍微压牢靠一点，把木块调整到底盘的中间。好，接下来呢，还是要给它一滴快干，免得它脱落了。好，这样就完成啦。那这个东西呢，你就可以来放你的小植物，你的小空气凤梨，你就可以把它稍微整理一下，在叶子跟叶子中间把它放进去，找一个适合的位置，把它放进去，这样好用又好放，而且很简单，一线就成型了。好，这就是今天的手作教学。希望大家会喜欢。那如果你有什么问题或有什么疑问的话，欢迎在下面留言询问交流哦。好，谢谢大家。